下面一道题目，请出题。台翻音。夺金计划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？Hello， 你知道我们这题在玩什么吗？就是要秀良眼神很空蒙哎。对，哦，厉害，庭云又会了，哇，好厉害哦。没有，没有，我负责，我负责英文，他翻译的。哦，真的，看不懂，对。一，好亮盘。酒后的声音嘛，真心话出声，海枯石烂，嘿，海枯荣哎，啊，酒后的声音像一起来演唱，酒后的心声，扣三分。原唱，原唱。这个歌在走红的时候，高雄、台南的那个秀场里面，每天必唱的，每天都有人唱这首歌。对，然后甚至连江蕙到现场啊，前面已经被唱两次。对，大家都点歌，每个时段都要。但是他是原唱，所以大家还是想要听。还想一定是要的啊！天鬼，天鬼！哦，你看一个歌走红的厉害，所以现在当歌手是辛苦的，好吧？莫宰阳，你开羊肉店也是对的。连锁，全国连锁，蛮好吃的，对不对啊？不是，不是我开的，不是你开的，误会。那你为什么叫莫宰阳呢？这刚好撞名，是你撞人家，人家撞，是我去撞人家。哇，不同领域啊，不同领域，冲撞简直太无耻了。偷梗。来，下面一道题目，请出题。要一踩往后唱，往后唱。唯一啊，唯一。哎，我以前国中的时候还有那个写信去电台要点播这一首。两位啊，两位，从头到尾还没有对过。哎，你们这首歌词的使用很节省。哎，很环保哎，都是用不完的，新的没有。哦，来一起来演唱唯一，没有在。两个世界都别心。